尼克和梅拉上个月俩人已经修成正果，他们送给自己的新婚礼物就是眼前的上百亩森林。二人简单参观一遍后，尼克制作了一个详细图纸，接着就开始收集搭建材料。由于只有原始工具，砍伐第一棵树就用去了半个小时，而且还需要手动刮掉表皮，否则就很容易被白蚁腐蚀。尼克在辛勤工作的同时，妻子则去挖来许多碎石，这些石块后续将会有大用处。随后二人继续砍伐原木，对于长宽他们都有严格要求。妻子在慢慢学习熟练后，去皮这种事就由他负责，毕竟手锯砍树还是很累，尼克不想让他那么辛苦。就这样一直从秋天忙到冬天，他们已经有了第一批成品木。这些木头他们要风干一段时间，再加上这天气并不适合工作，于是接下来一段时间，俩人去俄勒冈州看了瀑布，还去洛根峰拍摄了雪山，以及去大熊湖好好玩了一把。等到早春到来以后，尼克才开始在地面挖坑，准备给木屋安装地基。所有模具中他们都浇灌了水泥，而后插入钢筋进行加固，这样才能承受住木屋重量。地基面积他们要做成30平米，保证空间足够生活下他和妻子。而在正式安装之前，尼克还使用刮刀把这风吹日晒半年的木头重新打磨一遍，接着利用激光尺定位，将原木从中一分为二，作为后续木屋的底部衡量。没办法，准备的木头数量太过紧张，每一根原木都要利用到最大。处理好后就要把木头放置在地基上，然后使用手钻开口，让底部框架能牢固平衡。接着尼克用圆规画出弧形，利用手锯和凿子对原木底端开槽，保证两者镶嵌在一起时缝隙的误差不超过5毫米。俩人安装完成后，时间都已经过去了半个月。经过一场大雨的洗礼，让春天的植被又茂盛了许多。停雨后，他们打磨了一根大木桩，用来做露台的底部支撑。尼克用螺栓加固一遍后，由于感觉还不够稳，于是又在旁边加装了斜撑，防止后续搭建时垮塌。光看这原木宽度就知道会很坚固。随后尼克在妻子的帮助下，把搭建龙骨用的木头又给运来一大批，依旧是在两端开出卡口，然后严丝合缝的安装。森林中原材料获取很方便，更别说一旁还有妻子打下手。在俩人不知疲倦的工作下，很快整个龙骨就被全部铺满。露台也是用相同方法。随着最后一块原木落位后，他们的木屋才算有了雏形。完成以后的区域需要在上面铺一层合成板，方便踩踏着搭建墙壁。这项工作难度依旧不少，尺度需要尼克精准把控，稍有差错，整根原木都要废掉重来。二人还在缓慢垒高墙壁时，今年的秋天已经悄然而至。他家周围的资源非常丰富，而且经常会有动物围观，这可以说是一处风水宝地。他们搭建中最耗费时间的就是在堆叠时给木头开槽，但为了以后和妻子能过得舒服，尼克完全不觉得辛苦。搭建到第2层时，尼克还制作了一个门框，大门他们选择搭建时预留出来，不然后期去开会很麻烦。大门正好对着向阳面，冬天也会温暖许多。接着尼克开始铺设剩下的墙壁。晚秋的森林已经比较萧条，但俩人依旧耐心十足，等待冬天到来以后，这庇护所高度已经达到一半。俩人回家休息到开春，才回来继续搭建墙壁。在不知不觉中，他们已经在野外度过了1年时间。妻子的建造经验也长进不少，比如已经能独立制作窗户。尼克先将窗框部分修理一遍，随后才将其钉在一起。每一面墙壁都配有1扇窗户，毕竟这个家的面积会十分大，室内采光一定要做好。等他们将窗框加固一遍，以及把最后一根原木安装落位后，这个墙壁就算彻底完成。由于俩人没有起重器，导致屋顶的搭建会很困难，所以在继续向上搬运时，尼克只能请朋友过来帮忙。多了一双手以后，高空作业变得更加得心应手。现在他们安装的是木屋横梁，也可以理解成2楼的地板龙骨。未来这上面要做成卧室，让1楼有更多的活动空间。妻子在给横梁打磨毛刺时，
尼克则抽空修理了一些托梁，接着再衡量画好精准位置，只需要在规划的位置开槽，就能把托梁钉在上面。得益于开槽时的精密计算，让它安装起来并没翻车。完成后，尼克做了个简易的平台支撑，在中间把屋顶承重柱给立起来。这层高来做卧室绰绰有余。为了让其承重最大化，两边他还固定了次梁。最后，尼克通过艰难的挪动以及细心谨慎的微调，让屋顶最后一根主梁成功归位。夫妻二人也是开心不已。现在尼克需要把主梁固定下，方便他把领条给钉上去。搭建用的领条，尼克提前切了斜角，防止在钉钉子时自然脱落。俩人在木屋面前显得十分渺小，从这不难看出工作量有多大。星期天，他们去镇上买来一些合成板，准备铺在屋顶做第一层。原始的山路还是十分难走，有些拖车无法到达的地方，就需要他们手动运输。由于高空作业十分危险，心疼妻子的尼克还是决定自己来。他对梅拉的爱意都埋藏在每一处的建造细节中。在搭建第二面时，尼克还在山墙部位安装了支撑，防止在踩踏时意外坍塌，可以说十分严谨。在第二年春天即将结束时，他才取来一些防水布，给屋顶做2次防水措施。铺设的时候看着有些危险，尼克还要时刻注意自己的安全。接着俩人再次去车上运来材料，先给屋檐铺一层挂檐板后，才去放倒一棵小树，将其组装成一个木质爬梯。这个木质的爬梯能让尼克在搭建时有落脚点，每安装一块瓦片，配备的螺丝都有几十颗，这样台风就很难掀翻他的屋顶。最终在秋天来临，大雁迁徙时，这项工作才算彻底完成，看起来是肉眼可见的美观许多。此时这个爱情之家的主体就搭建完成，他们也终于能好好休息一下。明天要做的事还有许多。